Thank you.
李公子，你是？怎么连素贞都认不出来么？贤妹，李镜中一别，妻在有余，不知堂上公婆慷慨否？爹爹亡故已有五载，老母身体倒患康济。分手之后音信全无，这些年来不知你们贤妹父早先开回乡
留不见我没珍惜。劝贤妹平日少把绣楼下，免得你那狠心的继母来亲临。小姐，小姐，我和冯爱去找老夫人去了，你让倪公子快些走吧。贤妹，你还是速回绣楼去吧。那你呢？我家告无此了。小姐，快走吧。李贤妹，舍不得来也要舍，分不得来也要分。点状元，名扬天下，蒙神恩，冒茶为旧召听李故乡，侥幸得中状元郎。进驾迎过群灵宴，谁人知我是何状？奴家冯素贞，是我顶替李郎性命上京应试，
不料德仲投命状元，眼看李一郎得救，叫人好喜哟。修本奏于圣上，回向祭祖。哎呦，小姐，你哪是要回向祭祖上，还不是想早点回去救出李公子，害他拜堂成亲呢？春红，下次说话可要小心了。李龙。容儿，是容儿。
是哪个
甚至不是刘大人做媒人，素贞总有天大胆，也不敢冒昧进宫门。真情实话对你讲，望求公主细思忖。无聊公主罪该死，念我舅父一片心。公主饶我夫妻命，不知不枉你的恩，你撒下甘老战苦也显得芳名天下闻。倘若公主不肯让我的境界领罪行，处死素贞心无怨，祈求放逐我父君之，要我父能有救我祖死九泉。